获取最新资讯，请锁定中国观察。8月27日，香港特首林郑月娥行政会议前召开记者会，指示威者袭警，并驳回成立独立调查委员会诉求，却绝口不提港警暴力升级，甚至出动水炮车和真枪实弹威吓示威者，并再次拒绝回应民间的5大诉求。香港01报道说，据掌握港府想法的建制派消息称，政府短期内都不可能回应民间5大诉求，因为港府高层研判，政府即使答应1至2项诉求，示威者肯定不会接受，但要一次回应5项诉求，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。消息还说，尤其是成立独立调查委员会，一宣布就会重挫警队士气，到时还有谁会帮政府镇压遍地开花的示威行动？所以港府敲定策略，一动不如一静，与示威者打消耗战。所谓消耗战策略，即警方暴力应对示威行动，每次游行或集会都拘捕示威者，能多抓就多抓。当示威者中的有5核心分子都被拘捕，或不敢再出来，示威行动才可平息。根据香港警方数字，从6月9日至8月25日的反送中运动中，至少有811人被抓，被暴力打伤的人数更是难以估计。因怕被抓，很多人受伤后不敢去医院救治。公开报道显示，被捕者最小12岁，受伤者最小仅8岁。而上述建制派的消息称，港府高层与示威者打消耗战，抓捕示威者中的有5核心分子，但上述12岁及8岁的小朋友被捕被打伤，这就让外界难以理解了。值得关注的是，港府的强硬态度和警察的暴力镇压，不但没有使反送中行动降温，反而更加激起港人怒火。游行示威几乎已经遍布香港各地区，而且各阶层、各团体也陆续声援反送中示威。在此之前，示威者一方多次召开民间记者会，谴责警方滥施暴力、滥捕市民。同时多次大游行中，示威人群中出现了大批中共卧底公安和换装港警，及黑帮蓄意制造混乱，也被指中共所为，为其出兵镇压制造口实。面对中共的文攻武吓，从6月份的2波100万人大游行到现在，港人的抗争能量依然不减。8月18日，仍有超过170万人冒雨参加集会。当天警方首次没有释放催泪弹镇压。然而自24日起，香港警方对示威者的暴力镇压再度升级。24日观塘大游行当天，港警再度立即释放催泪弹，驱散示威者。游行结束后，游行申请人刘颖匡与9男8女均被警方非法拘捕。25日全葵青大游行，示威者更是遭遇港警出动水炮车与装甲车威吓，并在雨中向密集发射催泪弹。晚间有多名警员拔出左轮手枪，疑向群众发射真枪实弹，警方承认当晚实弹开枪。26日全葵青游行结束后，又有多名示威者被捕。晚间，大批示威者聚集深水埗警署外声援被捕人士。5月起，警方暴力清场中疑似遗失子弹。27日，警方突然封锁钦州街地毯式搜索。接下来，反送中仍将持续，民阵发起831周年游行，全港大专院学及中学生9月起将爆发大罢课。面对如此严峻的香港局势，特区政府至今仍未回应示威者的5大诉求，即撤回逃犯条例修订草案，成立独立调查委员会，撤回暴动定性，释放所有示威者，特首林郑下台及实现双普选。林郑月娥20日召开记者会，曾提出构建对话平台，为香港寻找出路，但泛民主派批评林郑在关键时刻仍未回应市民的5大诉求，其做法令人失望。民间召集人林郑是将香港推向粉身碎骨的深渊。他说，
在雨伞运动等多起事件之后，港府都承诺建立对话平台，但最后都落空。所谓平台是陷阱。国际知名时事评论员桑普日前访台，参加228国家纪念馆主办的谈明日香港座谈会。桑普说，很多人说港人看重经济、自私自利、冷漠无情，是一种对港人刻板印象，但港人只是爱赚钱、发大财吗？桑普说，香港反送中以来，他认识很多从来不问政治的港人，因为儿子、女儿参与了活动，他们每天睡不着觉，然后每天看新闻，开始觉得香港为什么变成这样，他们完全觉醒了，要走出来。桑普表示，香港特首林郑月娥提出送中条例修法，把港人免于中共控拘的自由都扼杀掉了。6月9日，香港民间人权阵线民阵发起反送中大游行，高达103万人走上街，因为是关乎港人切身的利益。桑普强调，林郑月娥暂缓送中条例，把法案冻在那边，说不会再推动，但香港是法治的社会，是恶法要驳掉说没有，如果你还悬在那边，就还没结束。港府没有做就是没有做，我们不能视而不见。当时林郑月娥这样的做法，我们商量后不愿意接受。香港人口有700万人，桑普说，200万港人走出来，代表7个人中有2个参加反送中。你可以想象，台湾如果有2/7的人走出来，会是什么状况？在民主国家台湾执政的政权早就倒了，但香港政府却不倒，因为中共有共军、有枪，而且林郑月娥不是港人直选出来的。他表示，200万港人走出来是很悲壮的，完全出乎共产党的意料。200万港人觉醒，中共吓怕了，当时他们的做法就开始文攻武下。桑普表示，7月21日元朗西铁站有数百名白衣人持械无差别攻击市民，这起恐怖袭击事件是警察跟黑社会勾结的打人事件。8月5日，港人发起三罢、罢工、罢市及罢课行动，并要求港府回应5大诉求，包括撤回逃犯条例、取消暴动定性、永不追究示威者、独立调查警方滥权滥报、全面落实双真普选。他说，8月11日，一名女救护人员站在尖沙咀警署警察局派出所外面，当时约有10个人站在公车站旁的广告牌边，警察举着布袋弹瞄准头的位置水平射击。这个年轻女生从广告牌探出头来，警察一定看到这个人，这是谋杀。她的右眼失明，满地都是鲜血。他表示，当晚在太古地铁站，警方再度向地铁站内激发多枚催泪弹，并有众多防暴警察冲入站内，攻击追打民众，还推挤这些人下电梯。港警还乔装示威者。桑普说，这些港警穿黑衣，戴黑色帽，带着一根棍子，他们冲到示威者现场就打示威者。他表示，防暴警在葵芳港铁站疯狂发射不准在室内释放的催泪弹，导致烟雾在密闭的车站内弥漫，令地铁站内的普通乘客也深受其害。警方违法罔顾民众安全，地铁站的抽风系统基本上80%空气都在里面去抽，第二天早上会有很多人要上班，是非常可恶的行为。这些都是8月11日的剪影。8月18日，临阵反送中游行在维园举行集会，重申反送中5大诉求。民阵召集人称，在维园、铜锣湾和天后一带集会有超过170万人，连同湾仔、中环等未能进入维园的市民人数近200万。港人再次展现和平理性、抗攻抗暴的坚强意志，震撼国际社会。桑普表示，中共用国安、公安、武警、共军装成港警来镇压港人，警察也会伪装成示威者来做不同的挑衅。还有像中共党媒《环球时报》的记者傅国豪就是特务。有人问我共军会不会出动，其实已经出动在香港的警察里面了。这种人会加强香港的暴力，因为他们把港人当成蟑螂来看待，他们下了狠手是疯狂、暴力。香港反送中持续升温，港警25日首次出动水炮车，并且真枪实弹威吓示威者。
林郑月娥27日在记者会上谴责示威者暴力，并驳回成立独立调查委员会的诉求。桑普说，香港反送中会继续做下去，因为中共不会妥协，只会加强镇压。他们想拖不回应5大诉求，但拖对港人有利。很多年轻人有必死的决心，他们有这个觉悟，拖对中共不利，因为国际局势的变化，主动权在别人手上，不在中共手上。桑普在受访时分析，中国经济下行后，中共恐惧将面临全球联合起来以贸易战、货币战、金融战、人权战的共同对抗。香港反送中持续升温，让中共很恐惧。桑普指出，中共怕香港人，怕台湾会受到影响，也怕美国，怕其他国家。对于香港来讲，中共要香港变成死港吗？要让70%以上香港资本市场完全垮掉？他们的党官贪官污吏想把香港掐断吗？这对他们有什么好处？他强调，香港人回不到过去，现在只能用这个方式来对峙，我们要捍卫自己的权利。桑普表示，对于台湾来讲，中共领导人希望亲共的人在明年选举上台，怕蔡英文利用香港反送中事件来助选。桑普说，香港的例子告诉大家，你没有真正的国格，没有真正的国防，没有真正的民主，一切的自由都可以随时化为泡影。他希望跟台湾站在一起，明年不要选错总统，这个最重要。